今天这个海带成片成片的，这个大，这些都是潮水还没退的，所以说这些海带都没晒过。这个都是好的，就这种颜色的，回家一煮的话，它就变成绿色了。就这样的都是吹碎的，这都不是一整个。不过这个都是可以吃的。现在这个龙须菜就开始少了。有一些都发白了，这个还是可以吃的。发白以后就没法吃了。这些绳上面这些小的还是会长出来的，还活着吧？它这是搁浅了，就卧在这个沙上等涨潮了。活着。这沙子里面有水分，这种花盖蟹特别耐活。这还是个母蟹，这种母蟹现在也特别肥。这个车子躲得还比较深啊，看见它进去了吧？撒上盐能不能直接出来？好不好说话？这个不行，我看它没什么反应，我得给它挖出来，往这儿来的。有的那个蛏子不好说话呀，给它多少盐它都没反应。这是下去了。我看它往下来了，哎，坏了，鼻子挖出来了，那个肉跑了，哎，还在这呢，都这样了它都没跑啊，哎，这个力气真大呀！这个蛏子有时候往沙子里面拽的力气，你想象不到的大。你看这个肉。这个头真大，你看这个舌头直接给扒拉出来了。他还想刺我，这家伙。这个蛏子水真多，差一点让他跑了。这个洞太大了，这些海螺壳全埋在沙里面了。这个有一个八爪鱼，你拽出来以后都能看见，能不能看见？这个紧紧吸在里面的。我这怎么给它拿出来？直接给它拽下来吧，单独拿它。这八爪鱼吸的特别紧啊，紧紧吸在这壳里面。你看这活力强不强？这个八爪鱼好苗条，这个腿多细，带大米。你看这脑袋里面这个白的。这个大米比较好吃，这壳也大，我连这个壳一起给它带着吧。这个壳都没人要了，现在全埋在沙里面了。这个头也不小啊，也还行。就这样，这么大的猫眼螺最好吃了，不大不小的。现在这个沙滩上鼓包有好多都是蛤蜊，这种蛤蜊都没人愿意要。这大爷就是抓蛏网的，拿铁锹往地上杵，就是抓蛏网的。就这种小鼓包，前面有一个坑的，这里面都是八爪鱼。你看，它卧在这个地方，也就是为了躲那个海鸟。这样带条纹都是会变色的。你看，我这一碰它，它就变颜色。这吸力特别强，现在这腿还断了一只。你看。